听众朋友好，感谢您继续收听希望之声的节目，这里是新闻看点，我是邓梅。今天是12月21号星期一，我们一起来看看大选更新的最新消息，内容包括川普谈非法选票，宾州将传出大新闻，知情人揭示戒严假新闻内幕，川普被内部人出卖。美国国会公布9000亿美元的疫情纾困案，接下来我们看看详细的内容。首先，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正在发生的事情。2020年美国大选目前是遭遇着前所未有的欺诈，左派的政客、无良媒体、科技巨头和中共联手对川普总统发动了政变。川普总统的法律团队正在6个州进行了法律诉讼，其中包括已经上诉至美国最高法院的几起案件。周日，他们还首次独立在最高法院申诉，要求推翻宾州最高法院对这个州在大选前后改变邮寄选票码的几个案子的裁决。那川普在周日表示，他现在需要政治家的帮助来揭露这次美国历史上最大的选举欺诈。他之前也呼吁民众的支持，鼓励大家参与1月6号的国会山集会。继联邦众议院莫布鲁克斯和保罗·葛萨拉等人之后，众议院马特·盖茨也表示要在1月6号的国会联席会议期间挑战摇摆州的选举人团。前众议院议长纽特·金里奇等人也表示支持川普。美国国家前安全顾问弗林将军表示，有外国情报机构在11月3号监视到了美国大选受到的攻击，并愿意向川普总统提供相关的情报。为了争夺乔州关键的参议院的席位，川普的大女儿伊万卡今天12月21号飞到了乔州，为2位共和党参议员在1月5日的决选助阵。那川普也宣布将会在明年1月4号，继乔州2场参议员决选的前一天，再次奔赴乔州，为这2名共和党人站台助选。另一方面呢，左派媒体是一如既往的掩盖事实，进行偏颇的报道。大科技公司 YouTube 开始悄悄地删除揭露选举欺诈的视频，其中包括川普竞选团队的律师杰西·宾纳尔在参议员国会安全听证会上关于选举欺诈的开场白。威斯康辛州的一名前法官詹姆斯·特鲁皮斯也在大选舞弊的听证会上表示，左派对律师和法官进行了深度恐吓。他说，这是一个可悲的事态。民主党总统候选人乔·拜登宣布了内政部长、能源部长、环境保护局局长以及白宫环境质量委员会主席这些人的名单。不过，拜登的新闻发言人在福克斯新闻节目上表示拜登是不会与任何司法部长候选人讨论他对自己儿子的调查。他也不会与自己考虑的任何担任这个职位的人进行讨论，也不会与未来的司法部长进行讨论自己儿子的问题。调查与否呢，取决于未来的司法部长如何处理。那我们再来看看到今天10月21号的一些详细的报道。在挑战宾夕法尼亚州大选结果的时刻呢，川普总统在周一，就是今天11月21号早晨，在推文中写道，宾州将传出大新闻。但是川普总统并没有详细的说明。那他还写道，投下大量非法选票无法解释，是被操纵的选举。那目前呢还不清楚川普是不是指的是他的竞选团队在昨天12月20号向美国最高法院提起的上诉。川普团队的这个上诉呢，是试图推翻宾州最高法院对3起案件的裁决。这3起案件是起诉宾州在2020年总统大选前后非法更改了邮寄选票法。律师们申辩说宾州最高法院的判决违反了宪法的第2条，以及对2000年布什诉格尔案的裁决。这个诉讼呢，正在寻求采取一切适当的补救措施，包括撤销投票给拜登的选举人任命，并允许宾州州议会选择他们自己的选举人。我们再来看另外一条消息，是关于戒严的假新闻。川普在12月20号的凌晨发推文说，戒严令是假新闻。那么戒严令是从什么地方传出来的？我们来看看目前的报道。
周五11月18号，川普在白宫召开了特别会议。左媒如《纽约时报》和 CNN 的报道随即就说声称据熟悉这个会议的人说，川普他们讨论了戒严的问题等等。那最左派媒体的这个报道，大纪元媒体今天11月21号有文章报道说，一个参加了周五白宫特别会议的知情人士站出来指证，川普的一个律师是给左派媒体透露这个假消息的人。那这个人呢，还透露有关戒严的讨论是纯属子虚乌有。知情人士还说，实际上川普和几位律师根本没有讨论戒严的事情，因为根本不需要。那他还透露说，川普已经炒掉了那个造谣者。和大纪元的这篇报道相呼应的是美国企业家身家价值数十亿美元的 Overstock 公司的前 CEO 拜恩，周日是连发推特回答了一系列网友的提问，并且他也出示照片证明他周五12月18号正在白宫。那拜恩就明确地指出，周五的这个会议内容呢，是由白宫的律师希波龙给泄露出去的。除此之外，拜恩还透露说，还有2个川普的顾问呢，是一直在游说川普认输。拜恩在推特中写道，我生平第一次为川普感到难过，他正在抵御盘在他腰上的蛇。那这里的蛇指的是白宫里的人。拜恩表示，他信任朱利安尼和鲍威尔律师，也信任林伍德律师和福林将军。在关于为什么没有谈戒严令等动武的问题的时候，拜恩说，因为川普是100%可以取胜的，并不需要戒严令。拜恩说，鲍威尔律师和福林将军提供了一个方案，他个人认为这个方案有50%到75%的胜算。那看到川普周围的人一个个都劝总统认输，拜恩心里是感到非常难受的。他写道，作为一个 CEO， 看到总统在经受这些，我心都要碎了，他被他自己的人出卖了。拜恩承认说，他没有想到川普总统为人这么善良，而这个总统却被媒体说得那么不堪。那拜恩呢，还连续贴出了几张照片，证明他周五确实在白宫。他说，他就是要当众说出真相。他还表示，他不怕这帮黄鼠狼。那最后的一个消息我们再来看看新出台的疫情纾困案。美国国会的领导人周一，就是今天12月21号公布了规模9000亿美元的中共病毒纾困方案。经过半年的僵局，白宫、国会2党终于在圣诞假期间通过了新一轮的纾困方案援助，以防止美国经济进入衰退。那预计众议院呢将在周一晚上迅速的行动通过这个法案，然后是参议院表决。外界预计2院都会批准这个法案，使得这个政府在本财年剩余时间内保持资金。2院获得通过后呢，会等待总统签字生效。那新的这个法案包括支持小企业的薪资保护计划，就是我们所说的 PPP 计划，叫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 是提供2840亿美元的可豁免贷款，将每个州300美元的联邦失业福利延长到2021年的3月14号，并为年收入低于75000美元的美国人提供第2张600美元的刺激支票。那除此之外呢，还为航空业、教育、医疗、疫苗分配提供数十亿美元的资金，为美国家庭提供250亿美元的租金援助，把原定在今年年底到期的驱逐禁令延长到2021年的1月31号。那以上呢就是邓梅为您带来的美国大选以及12月21号的最新的更新。感谢您的收听，我是邓梅，不要走开，稍后会有更加精彩的内容等待着您。